国大学研究统计，身高高还是身高矮的男人，通常有较令人称羡的家庭，请抢答。罗平，我认为是身高高吧，毕竟高女孩子就会觉得赏心悦目。OK， 就跟女孩子皮肤白一样道理。对啊，就是你的对象如果说好看的话，应该家庭和乐的机会稍微高一点。就长得丑的家运会比较轻，也是有，也许他的心很好，很爱他的家人，也说不定。通常比较有令人称羡的家庭，高，身高高，请揭晓。好，这里还蛮有意思的哦，在男女关系当中呢，如果女生的长相比较好看哦，其实对于这一个关系是有所帮助的，因为呢，男生是比较视觉性的动物，所以他们往往会喜欢好看的事物，而且会觉得说，哎呀，如果有一个非常美丽的另一半，我就要好好珍惜他，所以在这段感情当中呢，他就会比较愿意去呵护另一半，呵护那个女生，那当然就会让情感更加的融洽，所以有往往哦，如果以这个比例来讲呢，身高比较矮的男生，他们通常呢会更愿意为太太服务。而且呢，也常常是收入比较高、家庭比较美满的一群哦。男朋友的外貌会比女孩子稍微差一些的，他通常感情会比较容易付出。而且他带着自己的如花似玉的老婆，人会很有面子，不知不觉会有一种虚荣心，还有一种成就感。可是你高富帅又宠老婆，哎，比较少见，真的。比较少见。嗯。你们为什么都不接？没有，我本来想。你想说什么？你以为我不会 cue 你啊？我想说，这不能算少见，这是算罕见，濒临绝种。你也是。濒危动物。对。来，请出下一题。听到日本人说你是恶眉目，他表示你是一位幽默的男子还是美男子？请抢答。哎呦，抢啊！你知道答案啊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觉得是美男子，因为毕竟今天的主题就是美男子。二眉目讲的是美男子，请揭晓。哎呦！好，江户时代在歌舞伎厅，他们会有很多的剧场哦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他们就会有一些宣传啊。在宣传的时候呢，一眉目，那他其实呢，这个说的就是呢，第一个主要的重点，当然就是主角喽。那往往二眉目呢，就会是在这个剧当中呢，长得最帅啊、最好看的那个人；而三眉目呢，则是丑角。所以呢，二眉目久而久之就被大家当成是美男子的代称。全新赛事带你一起长知识，用你的智慧解锁财富大楼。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全新攻略，快点来订阅！